以后有我在，就不要再想其他男人了。将来的过去，这颗乱跳的心，至始至终为你，为你遮挡所有狂风暴雨。就算没有魔法创造奇迹，也要冲破荆棘来拥抱你，因为命中注定要和你一起，直到爱再次相遇。你在看什么？我在看银河。你看，牵牛星和织女星隔河相望，可他们认识的时候，牛郎并不知道织女就是天上的仙女。如果他们知道相爱以后根本就不会有好的结果，那他们一开始会怎么选择呢？最后他们不还是选择相爱吗？我只是没有想到你就是单君浩。无论同浩也好，还是单君浩也好，我还是那个我呀。单君浩不是身价几十亿吗？这不正符合金枝妈妈的标准吗？这样以后金枝妈妈就不会阻碍我们交往了。可是单君浩有未婚妻了。我不记得之前跟他发生过什么，对于我来说，他可能只是一个陌生人，而且我不想当单君浩，我喜欢当同浩，一个失意的杂货店店员。同浩的人生就是从认识一个叫叶千羽的女生开始的。叶千羽，是叶千羽开车撞了你，才导致你失忆的。他不但没有报警，还伪造了一个假的身份给你。你怎么那么冷静？对过去，对未来，我什么都没有办法确定。我现在唯一能确定。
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，刚送完货。没关系，你来多晚我都会等你的。你找我有事儿吗？我要走了。又要去旅行吗？对，我在这儿停留太久了。去哪里？去南美洲。哦，什么时候回来？也许不会再回来了。啊，其实我早该启程了，只是因为遇见了一个人，所以停了下来。千羽，你是我见过最阳光、最努力、最乐观的女生，所以你以后也一定要像现在这样开心。如果哪天不开心了，记得还有我这个朋友。那你要持续更新朋友圈哦，我会一直关注你的。或许你有一天想去外面的世界看一看，也可以联系我。如果有一天你旅行累了，想休息一下，那你就回到关美客栈吧，我们都会很想念你的。我也会想你们的。男神，你要继续更博哦，我会一直关注你的。你走以后，我们关美客栈的颜值水平直线下降。虽然我还是会撑起大局，但是我会想你的。带着路上吃，保证你吃了以后怀念念不忘，一定还会回来的。谢谢。这个平安符是金枝妈妈给你的，希望你一路平安。谢谢。走了，不用送了，我
我习惯一个人在路上了。人生为什么总是那么多离别？以后有我在，就不要再想其他男人了。你们在干嘛？你们在虐狗吗？哦，我们走，我们走。俊浩，俊浩，真的是你吗？你没事就好。小姐，你找我有事吗？你叫我什么？你不记得我了吗？我是云逸啊。我们认识吗？我们当然认识啊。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是你的未婚妻。俊浩，自从你失踪以来，每一天都在想你，每一天都在找你，每一天都睡不着觉。你怎么能把我忘了呢？对不起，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我没有什么未婚妻，我只有一个女朋友，叫叶千羽。叶千羽她不是你女朋友。你看看我手上的戒指，这是你送给我的订婚戒指。你说过一生只送一次的东西，你
不记得了吗？我不记得了。君浩，没关系，你现在只是没有记忆了。我们回去找最好的医生，帮你找回记忆，好不好？我有记忆，我有事，我先走了。到了多大的麻烦，因为他留在这里，家里出现了多大的变故，因为他留在这里，他父亲连临终的时候都没能见上他一面，这一切都是因为你把他留在了这里，我们付出了多么大的代价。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他是单俊浩。借口，你不知道你就可以把一个人在一无所知的情况下留在你的身边，叶千羽，你对他曾经的生活，对他的家人公平吗？你对我公平吗？不公平！我不知道事情会发展成这样。如果可以弥补，我可以做任何事情的。把君浩还给我。现在就把俊浩还给我，你把他还给我吧，把俊浩还给我，你把他还给我，还给我，你把他还给我。云逸，云逸，你冷静一点，我们给俊浩一些时间，我们告诉江阿姨，俊浩他没事，他还活着，回家吧，好不好？叶千羽，君浩他有事业，有家庭，有未婚妻，他不属于这里，更不属于你。
妈，你们回来了。君浩还活着，孩子。日子，你心里很难过，但是我们都要接受现实。妈，我说的是真的，我们见到君浩了，是不是啊，子谦？对，云姨说的没错，君浩还活着。好吗？啊，他怎么样？佳怡，君浩人没事。我们今天之所以没把他带回来，是因为他想准备一下才回来见你。他这段时间都去哪儿了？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他怎么不回家呢？啊？他……你说话呀！他出了车祸之后掉进了海里。被风刮到了一个荒岛，好不容易遇到了一艘经过的船，才得以回来的。出了车祸，他是不是受伤了？是不是伤得很严重？所以没办法带他来。他在医院是吗？他在哪个医院？没事的，佳怡，带我去，带我去。你别激动，妈没事，没事的，没事，没事的。妈，君浩他没事，他就是。现在胡子和头发都长长了，他说他想好好的打理一下自己，再回来见你。你没有骗我，你们说的都是真的。是就好。今天没有星星。星星就是希望的眼睛，希望没了，星星就熄灭了。你在想什么呀？同浩，自从认识你，我就知道有一天你肯定会离开我，在这里的一切都会变成路过的风景，即使这样还是喜欢上了你。我甚至希望你不要恢复记忆，这样就可以永远留在我身边。千羽，我会永远留在你身边的。可是你的家人需要你。可我已经不记得他们了，他们对于我来说就跟陌生人一样，我认识的只有你。关美就是我的家。你这样对你的家人来说不残忍吗？
他们千辛万苦才找到你，你忍心不回去吗？你这么希望我走吗？我希望你不走，你就能不走吗？你妈妈怎么办？你未婚妻怎么办？你的公司怎么办？我跟他们没有关系。但是他们跟你有关系。千羽，我是不会走的。我要留在你身边，留在关美。你不属于关美，以前不是，现在不是，以后更不会是。千羽，问题还很严重。千羽，今天我们去约会吧。哎，你真的是彻底打破我让千羽嫁给有钱人的梦想啊。哎，金枝啊，有些事儿你不知道。哎呀，有什么事情我不知道呀？我，他呢，在仓库的枕头下面藏了300块钱，我一清二楚。那是我存的约会的钱，金枝妈妈，谢谢你没给我没收啊。我吃饱了，去搬货了。啊？哎，我跟你一起去啊。说了，以后这种活我来干就好了。我跟你没有以后。哎，千羽，关美渔村的开发案不能因为几只白海豚停止。为了这个项目，森威又投入了太多的心血。濒危动物保护只是那些刁钻村民阻止我们的幌子。我们有足够权威的专家说明，开发案不但不会破坏野生动物栖息地，反而还能起到保护的作用。张总说的对，是。既然这样，我们立即着手动工。在这之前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大家宣布。徐总监，请您不要故弄玄虚，有什么事情比关美开发案更重要？单俊浩回来了。啊？怎么回事？回来了，突然回来了。这是他突然，他不是。没想到这单俊浩竟然还回来了。他们不是说单俊浩出车祸失踪了吗？对呀，我已经找人去查了。要是让他回不来呢？邱董事，你什么意思？啊，张总，邱董事的意思是说，既然单俊浩已经失踪过一次，那就可以让他再失踪一次。我们是企业家，不是黑社会。我警告你们两个，不要给我动歪心思。我张明翰一向是光明正大的竞争，单俊浩回来又能怎么样？现在森威尔的总经理依然是我，
张明翰。干嘛自己一个人坐在这里啊？昨晚跟刚才我对你的态度都不好，请你谅解，对不起。你在跟我道歉吗？嗯。你这么跟我说对不起，妹妹，你的道歉也太没有诚意了吧？你想让我怎么样？我倒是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让你充分表达对我的歉意。什么办法？我除了说对不起，什么也没有。跟我约会吧，怎么样？到现在你还想跟我约会？别忘了，是我把你从你家人身边抢走的，是老汤隐瞒了你身份这么久，你应该恨我们才对。我对他们的感情怎么样是我的权利，我现在要跟你约会，你答不答应？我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你现在应该回家，你的家人在等你。我不要回家，我不要离开你，我要跟你在一起。童浩，如果有一天你失踪了，我没有办法想象自己会有多么无助多难过，我会无时无刻盼望你回家，那个时候的心情就是你家人现在的心情，你明白吗？可是我已经没有对他们的记忆了，我的记忆里现在只有你。你之所以失忆就是因为我。之前徐子谦说，在被你撞倒之前我已经出过一次车祸，那次车祸我之前掉进了海里，我觉得我的失忆应该跟那次车祸有关系吧。即便是你撞到的我，我也不会怪你啊，因为你给我带来了新的记忆，无比快乐的记忆。命中注定我要遇到你。哎，你不觉得我们相遇的方式很特别吗？你救了我两次，这么算下来我还欠你一条命呢。你真的不恨我吗？你知道吗？之前我去医院，医生说我可以通过手术来恢复记忆，但是我没有那么做。为什么？我的确很想了解自己的过去，但是对于一个失忆的人来说，过去没有拥有的东西已经不存在了，不存在就不重要了。对于现在的我来说，最重要的是你。你要是没有把我带回家，可能我就被路过的车压死了。你说你要丢掉我，怕我被抓去当黑劳工。千羽，你没必要为了赶我走把自己说得一无是处。我了解你，我只想看到我现在看到的千羽。她是个善良的女孩，是个可爱的女孩，是我深深爱着的女孩。如果有一天我恨你，
可能只有一个原因，那就是你不再爱我了。童浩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因为知道吗？据说情侣不可以一起做旋转木马。为什么？因为两个人一前一后，而木马是周而复始的旋转，看到的只是对方的背影，怎么也追不上。那如果两个人是一左一右呢？木马看似是往相同的方向旋转，可是会永远平行不相交。所以木马的含义是等待，是距离。千羽，我有个秘密要跟你说。什么？你过来。这样就碰到了。童浩，答应我，你要永远像现在这么开心。那当然了，跟你在一起，我永远都会这么开心。还有，你永远不要再皱眉头。因为你一皱眉头就像个小老头。是这样吗？你再皱，小心我用熨斗把你熨平。你的吻就是最好的熨斗。我没法够了。
真是一对让人羡慕的情侣。这是给你们拍的照片，请一定要带回家。不要钱我就要。哎，多少钱？30。多少钱？30。30？我在海边给人家拍照才20，你要30？我以为我已经够黑了，没想到你比我还黑呀。给你，谢谢。啊！你必须要按上你的手印，心愿卡才能实现。哦。好了，这是你要实现的第一张心愿卡。我觉得现在好幸福啊！我想，就算我活到100岁，头发也白了，记忆力也衰退了，身体也动不了了，只能坐在摇椅上晒太阳的时候，想到现在，我还是会有幸福的感觉。这是叶千羽的告白吗？你能不能再说一次？同行，我爱你。就算我活到了100岁，我也不会忘记你现在告白的样子。
同浩，我们来玩个游戏吧。好啊，玩什么？我呢，现在把我自己的眼睛蒙上。人呢，在看不见的情况下会害怕，但如果有一个信任的人在旁边就不一样了。所以这个游戏叫信任游戏。你现在就是我的眼睛，你带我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，好吗？好。好了，走了。倩玉，你为什么要玩这个游戏呢？没事啊，就是想玩。你能告诉我这个戒指的事情吗？这个戒指是我在沙滩上捡到的，你当时还说是你的，要抢走它呢。我为什么要抢走它？不知道，我当时以为你是专业的骗子。但如果你是单俊浩的话，那应该不会平白无故抢我的东西，所以这枚戒指很有可能是你的。那你能捡到，说明这是我们注定的缘分吧。应该是你送给范云一的吧。我一直都摘不下来，奇怪，它好像长在我手上了。当真爱出现，这枚戒指就会紧紧套住你的手指，再也摘不下来。你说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在脑海里突然出现这句话。好了，你别摘了。这是单俊浩的戒指，应该很贵。对啊，那我就勉为其难收下了。千羽，你看着我的眼睛，不管我以前是谁，以前做过什么，从今天到未来，都只愿意做你的同好。去拼